写作单元六，网上游戏二，句子排列。目的就是使家长可以通过网上的游戏，训练他们的子女在句群或者在段落里面的句子排列的次序的能力。大家都知道呢，我们的子女是很喜欢玩电子游戏或者是网上游戏的，而本单元呢，就希望能够通过一些有趣的游戏，令到他们能够在潜移默化、不知不觉之中呢，是掌握了呢句子排列的一些的技巧。那我们举一个例子给各位参考，在这个屏幕里面会呈现了有四个的短语或者是句子。第一个是 A， 大街上有很多小贩，有的卖玩具，有的卖食物，有的卖衣服。 A、B、C、D 这四个短语，当然在那个电脑的屏幕里面，它就会那个次序就会随机这样是排在那里的。那那个的子女呢，就看了这四个短语之后，它要决定呢哪一个呢是排先，哪个是排后。咁我哋你會睇到咧，就有的賣玩具，有的賣食物，有的賣衣服。呢三個句子 B、C、D 短語係冇咗個主語嘅，咁所以咧佢哋唔可以排第一位啦。咁於是乎咧 ，A 個句子咧，大街上有很多小販，呢一個咧應該排第一位，排個一嗰度啦。咁而剩翻落嚟嘅有的賣玩具 B、C。有的賣食物 ，D 有的賣衣服，呢三個咧其實可以咧個次序係可以不分先後。只要嗰個嘅子女能夠將 B、C、D 放喺二、三、四任何一個位置咧，佢都係啱嘅。通過玩呢種遊戲咧，佢漸漸又會知道咧，原來 B、C、D 呢三個短語咧係有一個並列嘅關係，係冇所謂先後次序嘅。咁我又舉例啦，跟住電腦屏幕就會呈現三個短語，比如話 A， 我喜歡看書 ；B， 常被書中的情節和人物所感動 ；C， 因此同學稱我為書呆子。嗱，呢三個句子 A、B、C 喺電腦上面都會咧係隨機咁樣排列喺度，咁啊子女就唔知道邊個係先邊個後嘅，咁佢應該咧係逐個逐個嚟閱讀。然後理解了 A、B、C 三個句子之後呢，他就決定哪一個是放第一位，哪一個是放第二位、第三位。那你可以看到呢，其實 C 那個的 C 那個句子呢，因此這個詞語的開頭呢，就應該就不會放在第一位的。所以呢，這個是給他有一種的判斷的能力了。至於 A 和 B 呢，你會看到常被書中的情節和人物所感動，這個 B 的句子呢是沒有了個主語，所以它不可以放在第一位。於是乎呢 A， 我喜歡看書，這個我呢，這個句子呢就可以放在第一位，很合情合理了。最後呢，那個答案就是我喜歡看書，常被書中的情節和人物感動，因此同學稱我為書呆子。那個答案就是 A 放在第一位，B 放在第二位， C 放在第三位。同學通過閱讀這些的句子，然後能夠理解了這些句子之後呢，在電腦上面將它放在適當的位置，組成一個呢是有意義的句群。這種這樣的訓練呢，是比我們平時用一種的機械式的訓練呢就更加有意義了。還有通過一些有趣的遊戲呢，學生呢久而久之他就能夠掌握了這種的句群的裡面的句子的排列先後的一些技巧和特點。